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近日，乌克兰与俄罗斯战争的消息成为投资界的焦点，金融市场随着新消息上冲下起，有很多短线投资的机会。我个人是长线投资者，加上近期外物较多，所以没有参与这一波机会，纯粹抱着吃瓜的心态观赏这次过程。这期视频我想整理一下发生什么，我学到了什么。视频的最后，我还会分享最新的投资研究方向。乌克兰与俄罗斯的关系恶化，源于1990年代北约扩张。俄罗斯作为北约的假想敌，自然不同意乌克兰加入北约。2014年发生克里米亚危机，俄罗斯意图分裂乌克兰。去年3月开始，俄军在乌克兰边境集结，去年12月集结10万部队，今年1月底传出美国大使撤出乌克兰的消息。2月10日，俄罗斯白俄罗斯联合军演，1周后恐慌情绪拉高。2月15，部分俄罗斯军队撤军，形势稍有缓解。2月21，俄罗斯宣布承认东乌独立。打个比方，这好比美国承认新疆独立，对中国内部一定是巨大动乱。针对俄罗斯的宣言，国际市场快速陷入恐慌。2月24号，战争正式打响，随后传出俄罗斯投掷飞弹的照片。同一天，美国、日本宣布贸易制裁，投资人情绪一下紧张，一下放松。这次事件中，盛世买股票，乱世买黄金的观念还是王道。只要国际情势一紧张，黄金就上涨；国际情势稍缓解，黄金下跌。号称数字货币的比特币，在不确定下跌得一塌糊涂。这验证了数字货币就是赌场，没有价值储存的能力，经不起任何考验。原油期货和原物料也都和战事挂钩。只要有战争，大宗商品都会上涨，有不少人去做多，趁机赚战争财。战火恐惧弥漫金融市场，许多想趁机发战争财的人操作原物料、黄金期货，想要趁机大赚一笔。但事实是，大部分这些人都没赚到钱，反而被人当韭菜割。因为我们无法第一时间获得最新最正确的情报。当你以为战事会越演越烈，就缓解了；当你以为战火已经被市场反应完毕，结果局势升温。这次我学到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价值投资很考验人性。只要眼前有一个赚钱的机会，一般人都不愿意放过。价值投资不可能成为主流，这是反人性的。我的竞争对手永远是极少数，而经过旁人偷鸡不着18米的经验，我更加坚定了我的投资信念。战争期间，我的仓位是完全不动的，既不做任何短线投机，也没有减少仓位做风险控制，全程吃瓜看戏，放过市场上赚大钱的机会。事后看来，短线投机真的是冒杀头的风险，赚苍蝇肉的钱，还是很多人前仆后继去做。能看到身边的朋友一天赚 20%， 正常人都会心动，忍不住进场。连我都差点去做多原油期货了，更何况是一般不懂独立思考的普通人，很容易被一夜暴富的噱头迷惑，就无法坚持自己的投资理念。用长期投资的观点来看，现在还是有很多好机会，市场上还是有很多估值错误的股票，只要看清楚，耐心持有就能赚大钱，而不是短线投机的小钱。而经过这段起起伏伏，我更加坚定价值投资的信念了。在全世界都关注战争之下，价值投资者反而喜欢注意没人关注的话题。没人关注代表着投资机会，时事焦点反而不值得去注意，因为太多人往前冲了，跟一堆人抢肉吃，肯定是吃力不讨好的。最近我研究几只有趣的股票，刚刚好都是日股，分别是 Konami、Toyota、Sony。其中 Konami 是
著名的游戏王公司，靠着游戏王这个大 IP 每年赚几十亿日元，而且规模还随着元宇宙网络游戏的发展越做越大，尤其是最近爆火的 Duel Master， 玩家氪金没在手软的。未来元宇宙的发展下，游戏热度更是值得期待。Toyota 的氢能源汽车是一个了不起的项目。现代文明其实就是烧开水文明，大部分的发电方式都要透过加热水，用水蒸气推动发电机才能发电。即便人类掌握核能，还是浪费了大部分的能量，因为透过加热水发电会浪费 50% 到 70% 的能量。电动车根本无法解决这个问题。氢能源可以用化学方式直接把石油转换成二氧化碳和氢，氢直接变成电和水。化学的方式能量损耗大约是0到 20%。更重要的是，这项科技发展可能是整个国家的转型，从家电、车辆、工厂、管线，所有的产业都会变革，打造无数工作机会。近期 Toyota 又有许多大动作值得关注，但是被战火的新闻掩盖下来，没有被关注。日本作为 ACG 大国，是鼓励资金和人才流入游戏产业的环境，不管软体还是硬体都享誉全世界。 Sony 过去的 PS2、PSP 都获得巨大的成功。随着时代变迁衰落，最新的 PS5 业绩虽然没有那么亮眼，但是依旧存在许多用户。而最近公布的 PSVR 真正最快做到元宇宙游戏，等于正式跟苹果、脸书宣战，试图重振辉煌。公司未来的表现是值得期待的。今天就说到这里吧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投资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